动于险中，先成后破。春秋末年的时候啊，这个越王勾践跟吴王夫差，这个越王勾践用了一个，那个他十年生这个生聚十年教训嘛，卧薪尝胆。这个勾践就用了一个大宰丞相叫做范蠡。这个范蠡呢，十年他的生聚教训就把钱赚起来，让越国国家很强盛的把吴国打败。范蠡这辈子做生意就是八个字就讲完了，所以范蠡得到易经的神髓啊，得到我们大义的神髓。他说啊，人弃我简，人争我愚。他这样讲到这句话，那个越王勾践很傻，听不懂啊。哎，范蠡什么意思啊？他说这个旱灾的时候，天下大旱的时候，我们去把船买回来，把车子卖掉；天下大水的时候，我们把车子买回来，把船卖掉。这越王还是很傻，还是没听懂。所以天下旱灾的时候，船没有人要啊，大家都要车子，你把车子卖掉，然后把船买回来，没有人要了，船都没有人要，不值钱，你从那么晚上买回来，通过堆在仓库里面，要囤积啊，囤积在那边。而等到大水来的时候，船没人，车子没人要了，你把赶快车子很便宜的收回来，把船通通卖出去，做点功德，大概是就可以了。如果掌握到我这个精神，你比什么专家还厉害。